咱家很多人其实来的时候，咱家谢谢珍惜、啊。咱家人很多来的时候的人都是那种那个看我的都不一样，像刚来的时候，那个刚来的时候那个就是有的时候看我是比较淑女的，正好唱情歌一下就走心了，他觉得我唱歌特别的走心，然后他就点我关注，然后慢慢的喜欢上我。突然有一天我回归本色了，然后我就变得非常的神经那种，他我去那个时候感情已经处出来了，没法再离开了，他也是挺苦恼的你知道吧，有的时候人就是这样的，没办法，但是从开始我就这样性格，也许他不会喜欢。我刚来的时候就觉得你唱歌很好听，现在呢？现在呢？我这两天现在也，我来的时候你在吹牛，瞬间就吸引我了啊！我这段子手、脱口秀都能吸引粉吗？所以说我跟你们讲，定时的得说一说话，不能一直唱。有些人他愿意听你唠嗑，吸引不同的粉，线下不动看着不自在，嗯，现在更好了。现在哎，你干啥？都有30岁吧，现在40了都。叫谢谢阿姨。今晚关注能破24万不？他们不是管我叫老夏了吗？来夏直播间特别热闹，大家只要不嫌弃咱们家刷屏快，然后就是不嫌那一刹那没有存在感就行。你一直在家待着，你肯定会有存在感的。你一直刷屏打字就行了，就是可能一下没看见你打字，大家见谅啊。咱们关注能破24万吗？没有点关注的宝贝点一下关注，还有100多个关注了。咱们就到24万了，对啊，这个没有跟你们开玩笑，是真的。咱们唱个这个，很好。我回来了，啊，你啥时候走的呀？哇，谢谢我无敌，无敌今天你最帅，爱咋咋地，谁说你不帅我就削谁。谢谢无敌，你一点都不在意我呀，我在直播呢，我特别的在意你啊。哎呀，你怎么能这么说呢？哎，走，外面唱歌等一分钟，稍等好，无敌我特别的在意，等一下啊。我觉得我特别的在意你，唱首情歌王安慰一下，不会呀、啊。如果时间忘记了春，忘了来自什么，你会不会时间停在说爱我的那天，然后再来风的一个角，有了一个我们的家。你说我的胸膛会让你感到温暖，如果生命没有遗憾，没有波澜，你会不会梦也没有说再见的那天，你渐渐渐渐渐太柔软，经不起风，经不起冷。若今天的我能回到昨天，我会向自己妥协。我再等一分钟，或许下一分钟看到你闪躲的眼，我不会让伤心的泪挂满你的脸。我再等一分钟，或许下一分钟能够感觉你也心痛。那一年我不会让离别成永远。欢迎六六，谢谢无敌的紫色。
如果时间忘记流转，没有波澜，你会不会永远没有说再见的那天？可能年少的心太柔软，经不起风，经不起浪。若今天的我能回到昨天，我会向自己妥协。我在等一分钟，或许下一分钟看到你闪躲的眼，我不会用伤心的泪挂满你的脸。我在等一分钟，或许下一分钟能够感觉你的心痛，答应我不会让离别成永远。我再等一分钟，或许下一分钟看到你不舍的眼，我会用一个拥抱换取你的转身。我再等一分钟，或许下一分钟都挂念着你的心痛，我会告诉你我的胸膛依旧暖，那一年我不会让离别成永远。谢谢大家神仙，谢谢还有小宝，谢谢还有姚无敌，谢谢就是叫等一分钟。如果生命没有遗憾，上河呀，上河上河，好的，下周给你唱啊，唠会儿嗑啊，唠完嗑了以后给你唱上河啊。我感觉这个麦克风上河感觉能喊爆麦啊，我去。欢迎君一开嗓没唱一个我的世界，好久没听了，我去没开的新歌，刚才第一首跟第二首唱完了呀，今天刚学的新歌，学了两首都唱完了，第一首第二首。来晚了吧，大家晚上一定要早点来，第一首第二首基本上都会是新歌什么的。谢谢无敌，谢谢谢谢无敌的紫色，无敌这紫色太配你了，这个谢谢，好厉害厉害，冲冲河而来，直到世界的尽头。谢谢无敌，直接点心烫麻杆。谢谢无情要回来，是真的还是假的？这个问题，这个问题就不知道了。他爱回来就回来呗，没事了他自然就会回来了，等身体好了他自然就回来了。那个他去动态找我，那证明他心里还有咱们天下。无情还挺好的，他什么时候回来咱们就随时恭候着他回来，不回来的话也不想催他。因为这东西毕竟是网络，现实还是更重要一点。对呀、啊，大家都挺期待无敌那个无情回来的。无情今天在动态不也说了吗？他就是上来看一看夏夏年度分了哪个组，怕夏夏被欺负。无敌在他不在的这一阵子，一定要保护好夏夏，等他回来。完事儿，无敌给无情回了一句：“他不用保护，他一天二了吧唧的。”他不需要别人保护我，多么伤感的一句话呀，多么温馨的一个聊天内容被你就这么给破坏了。无敌无情说来风有夏夏，所以我一定要回去，这是无情说的，在我动态留言那条动态。哎呀没事就看一看吧，感人呢这粉丝。悟空，悟空，无敌哥需要夏夏的保护。对对对，夏夏啊，我在呢，年轻拉了干什么？嗯，我给游哥唱一首《上河》吧，好不？你守护怎么34个 bug 了？做试验的。过两天年首有34个位置，年首变成了啊不，过一阵的年首变成了32个，剩下的是其他守护啊。让你们一天说守护坑少，守护坑好少。过段时间给你们整32个年首位，排位还不一样了呢。
哎，我去！其实我们这些乐守护啊，估计他们不是骑士，乐守护可能更多号数。就总是说来风守护，其实我觉得我不太赞成来风的守护弄的坑太多了，弄坑太多就没意思，大家都不懂得珍惜了。像咱家这样的一天像中奖似的抢着守护多好玩，你最多给咱家添个四五个，我已经很满足了。别人家的整32个年手吧，给我们家里给我添五个坑就行了，我已经很满足了，我不要那么多。我唱一个，商和。不是你能决定的，是，那倒是。破音别怪我啊、给你唱。爱情如同战场，谁成帝王，一片青丝像热血流淌，情路如此漫长，谁在留恋过往，千百年断不了儿女情长。爱情如同战场，谁死谁的心伤，爱人啊你可知我忧伤，来时路上荒凉，花开远而断肠，我心痛像你与将来主张，穿行在乌云的山河，那是相随化成的河，一风起浪到卷成衣裳，回眸一笑，昨日那些无悲的坚强，我问月下老人还在何方。谢谢我的爱智啊，爱智你得无情帅哥，不，你比无敌帅，感觉。是我家往事。好热呀，说是。爱情如同战场，谁死谁的心伤。往事你比一直帅。爱人啊你可知我忧伤，来时路上荒凉，花开远而断肠，我心痛将命运将爱主张，穿行在乌云的山河，那是相随化成的河，一风起浪到卷成云上，回眸一笑，昨日那些无畏的坚强，我问月下老人还在何方，穿行在乌云的山河，那次相随化成的河，雨风起浪到卷成云上，回眸一笑，昨日那些无畏的坚强，我问月下老人还在何方，我问月下老人还在何方。我这头发怎么有个亮晶晶呀、啊？
看自己不知道，一看才知道，都没有人告诉我，也不知道怎么看直播看啥呢。哦，不看人呐，不看人，一天白这么打扮了。别人想说你打扮啥了？你韩夏夏，你一天你打扮啥了？你还白打扮了。谢谢咱一志，谢谢咱家往事，恭喜咱家往事中了188，把声音关了，只看人。哦，连上黑，你太美，不敢认真看脸，怕沉迷。嫂子，浩叔要为我沉迷了。换了新头像，都看头像，我看看算了吧的头像。哇塞，算了吧，你这头像好漂亮啊！你哪个美女啊？这是嫂子不在家。想听什么呀？现在唱着我的世界，等会儿唱什么？我的世界天天唱，现在都有点唱腻了。你们今天点的歌我都基本上很多都唱了，但是每一首都唱的话，嗯，不要点太低的，因为太低的下不去，因为颈椎没有好，从昨天晚上直播颈椎就一直痛。飞鸟和鱼乐说飞鸟和鱼，飞鸟，因为这两天弹吉他你们知道吧，弹吉他他一直得低着头，而且像我这种初学者一直得低着头看着琴弦，还不能盲弹那种，像人家弹吉他只要没敢四处瞅看谱子，我一直得这么的，我去，这颈椎疼的一弹就是一个多点，低头不动的啊，所以颈椎这两天好疼啊，我去，完影响发音了唱歌的。他能够决定不带回旅行，蔚蓝天际飞鸟掠过无踪迹，安好而平静，我何处起勾勒你长长背影，曾试着努力拉近我们距离，而我竟却认不知飞鸟和鱼的故事，不是其实我最害怕你说那句不可能，可能等个天涯两不相见才动人，动人却显得愚蠢不仁，麻木了天真，天真才更害怕你说那句不可能，可能背道而驰不再交集是我们，我们默默转身一转身只是陌生人，谢谢我们家神仙，还有那个叫什么城是送的礼物，是不是这出气勾勒你长长背影，曾试着努力拉近我们距离，而我竟却认不知飞鸟和鱼的故事，不是其实我最害怕你说那
不可能，可能远隔天涯两不相见太动人，动人却显得愚蠢不仁，麻木了天真。天真在更害怕你说那句不可能，歌名儿，看看自己上大图的感觉，哇塞，好艺术啊！这张照片感觉，你们点一下首页，从首页看一下那个最大的那个图，那个就是我的背影。这首歌叫《飞鸟和鱼》，有没有就那艺术的感觉？恭喜恭喜恭喜我下关注突破24万。关注突破24万，希望大家别取关。怎么还有人取关呢？故意的是不是啊？别闹啊！谢谢谢谢我家宝贝，谢谢新来的那个游客宝贝们给夏夏点的关注。如果喜欢听夏夏唱歌，大家点击一下头上方的关注，这个就是你对我直播动态的关注。大家加加油，现在还差5万多，咱们就到30万了，还差5万多关注就到30万了。咱们今天晚上把关注点一点好不好？凑合30万，好不好？谢谢大家啊，谢谢。好，就一直敢说，他们都是点点点儿，要不然就冷汗，就一直很淡定的说好，陪我一起神经，一直心里合计看咱俩谁不正常，好啊。那什么时候凑250万就有意思了。谢谢你，会不会唱哆啦 A 梦？不会唱啊，不会唱哆啦 A 梦。大家可以点击一下下一个关注啊，谢谢。天黑了，你还记得我吗？啊，还记得我吗？
想时间能够冻结，不想要别离，害怕电费你会一起消失在夜幕里。天黑了你还记得我吗？睡着了你会梦见我吗？给我阳光下的约定，我会在原地等你啊。天黑了你还记得我吗？睡着了你会梦见我吗？给我阳光下的约定，我会在原地等你啊。记得我吗？歌名儿，谢谢大家共鸣的互动。天黑了，你还记得我吗？再问歌名记啥了啊？不许再问歌名了，再问歌名，一直告诉你们歌名，还问，你们只听歌不听话。嘟嘟嘟嘟嘟嘟。噔噔噔噔噔，还有小星星的送一下，那个就不天天给你们走曲了，让你们送星星什么的，大家自己主动送一下呗。星星是不花钱的，今天送完还会再有的。不管是手机、电脑党，咱们一起让星星持续的时间久一点。他们手机党在看下下直播的，你们星星送的越快，那个星星砸我就越多。他们手机看挺漂亮的。我觉得手机特效也挺好看的，咱们大家有星星的现在就可以送了，谢谢大家了。我要开一个任务啊，等会儿送完的以后再开，谢谢谢谢送星星的。玩游戏的哥哥姐姐们切换一下呗，出来咱们一起把星星送了，刷完了以后你们再回去继续挂机听歌行不？谢谢了。晚上没有星星任务了，只能这么送，送完了一会儿几个小时以后你星星又满了。谢谢大家的慷慨，谢谢谢谢。欢迎或许，欢迎大家。水没了。谢谢星星，谢谢谢谢宝贝们。好多瓶，就是能喝水啊。给你们唱一首，给你们唱一首邂逅吧，啊，唱一首邂逅送给大家，那个陈瑞的歌，来一首这个。我是星星，炸星机。抒情歌走起。这首就不动感了啊，你唱歌都挺偏门的。你我相遇纯属于次偶然，谎言为美丽的故事开启心门，寂寂的天堂里我已来不及等，说好还会再见却还不知道彼此真实的身份。那个寂寞的站台看到你，我真的乱了方寸，
难以抗拒心里的欲望，仿佛前世注定这场缘分。那座飘雪的冬季有了你，我不再感到寒冷，无需日久天长的厮守，只在乎你现在给我的这点温存。欢迎谢了啊，欢迎陈放，欢迎大家。留下一份真诚，心结把所有的秘密都已备了份。短暂的一次邂逅，丰富了这一生，留下永恒瞬间，就是那一个不经意的眼神。那个寂寞的站台看到你，我真的乱了方寸，难以抗拒心灵的欲望，仿佛前世注定这场缘分。那个飘雪的冬季有了你，我不再感到寒冷，无需日久天长的厮守，只在乎你现在对我的这点温存。无需日久天长的厮守，只在乎你现在对我的这点温存。这首歌叫邂逅，我给你打出来啊，邂逅。这个邂逅。陈瑞版本的谢谢我们家的神仙，我要休息一下了，今天低音下去有点困难，高音倒没啥问题。谢谢欢台。滥用，谢谢滥用，谢谢大家的星星，你不来我不了。你身边有许多美女，可是我更喜欢你。这事是我唱的，我注定为你着迷。我爱你，简单三个字，说出口好不容易。一直的让我放下的女人，我看我唱歌的时候，公屏有人拿我跟别的主播比，然后别人又拿别的主播跟我比，有夸我的，有时候我没他唱好。大家不用比较，这个东西每个主播风格不一样。也许你说那主播唱的比我好，也许咱家这个人又说我比谁谁唱好，没有那个必要。这直播你喜欢听谁就听谁，别勉强自己。就是每一个主播他都不会饿死，都会有一大堆人陪着他，你说是不？大家喜欢听谁就去哪个频道，你要不喜欢我你就别一直在这待着，你去看看你喜欢主播，你要实在是没有人看了你再来看看我，随时都欢迎。对，没有必要比，没有啥可比的，既然都能来了，都是唱歌主播的话，唱的应该都不会太跑调，应该都挺好听的，所以每个人心目中都有他自己的女神，就像我是天下心中的女神一样，长得这么磕碜还能成为他们的女神。每个人眼光不一样，我丑不要紧，但是他们瞎呀。谢谢咱家拥抱，谢谢，看，就是这个意思，就是我是他们的女神，大概就是这个意思了。噔噔噔，我只谢谢慧慧啊。好久没有唱《来风之巅》了，我看公屏有好多人在问夏夏同一个问题，大家不要着急，先不聊这些东西啊，反正我给你们唱歌，
你们听就行，好不乖。哦，对啊，我是大土啊，我现在要唱一个，再唱一个欢快一点的歌曲啊，稍等。续不了守护送了，你这孩子，这钱怎么一会儿都留不住呢？明后天 bug 就解决了，明后天 bug 就解决了，就能续费了，就没有 bug 了。你说你怎么办？钱一点都留不住啊！就不刷出来，你闹心是不呀？那退吧，那个我下播了啊，有点难受，好懒受啊，别让退钱，一提退钱闹心。来唱个来风之巅，等着啊。一说退钱就难受想哭，对呀、啊，别提钱，提钱多伤感情啊！来个这个啊，rap， 你们把混响开小点。好，总有一天我会站在，哎，升个调吧，太低了，重来啊。总有一天我会站在来风之巅，光芒闪烁那一瞬间，感受万众欢呼的乐。总有一天我会站在来风之巅，我会用我的音乐证明这是谁的世界。哦哦耶，我出生在琴声盛行的国度，我的天下门都不喜欢跳舞，跟着节奏点头是不成熟的态度，只有不三不四的人才却怕不屈服。哼，我是这个来风的异类，不爱别的我偏偏爱上了 DJ。 我站在 DJ 台上指挥只有14岁，拿着麦克风整我喊着 Come on baby。 我站在啤酒烧上面打碟，因为那个时候的我还没有成名，经常失业，经常上当受骗，经常被人嘲笑我是未成年的小不点。10年之后的我才突然发现，我已成为来风很多嫉妒的焦点，因为我发了唱片红过了半边天，连老外都来回应我的音乐。我会站在来风之巅，光芒闪烁那一瞬间，感受万众欢呼的夜。总有一天我会站在来风之巅，我会用我的音乐证明这是谁的世界。虽然那些艰苦岁月已经过去，但是这场战争还远没有停息。我在混浊之中拿着火把前进，总有一天我会看到等待我的黎明。就算做得再出色也会遭到质疑，因为黑粉永远不会理解夏夏的思绪。有没有道理，我会坚持我自己，就算遍体鳞伤也没有关系。哼，姐就是这么嗨，没有对手的日子姐很是寂寞难耐。什么音乐奖我都不会花钱去买，我只会用我的音乐证明我的存在。在我心中有一个舞台，没有悲伤，没有难过，没有虚情假意的恋爱，我们自由自在飞到九霄云外，享受快乐的节拍。我会站在来风之巅，我们闪烁那一瞬间，看着万众欢呼的夜。总有一天我会站在天下身边，我会用我弱的音乐证明这是咱的世界。 Say yeah， 和过去的我 say yeah， 和现在的我 say yeah， 和未来的我 say yeah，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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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say yeah， 和过
过去的我 say yeah， 和现在的我 say yeah， 和未来的我 say yeah， yeah yeah， 总有一天我会站在来风之巅，光芒闪烁那一瞬间，感受天下团暖的夜。总有一天我会站在天下身边，我会用我的音乐诠释这是谁的世界。哦哦耶，哎呀太累了，唱这首歌太伤元气了，太累了。谁点的出来夸我两句。嘟嘟嘟嘟，咦 DJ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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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万万岁呀，冒汗了，咳咳，啊，休息一下啊，呼吸太急促了，哎，不行了，冒汗了，咳咳试试开任务吧。哦对哦，开任务吧，咱们宝贝把任务做一下吧，好不咱们开一个接龙吧，好不好？各就各位，预备，宝贝们一起接龙啊，看咱家接龙到底多长时间能过。一直你在干嘛呀？没开呀。一直你在干嘛呀？行，我开吧，开吧。啊！我靠，今天收获好大呀！今天你们疯了，还有人送十个的，我靠！十五个谁送的呀？马上看一看，十五个谁送的呀？啊！你们俩真搞笑，那个那会儿能不能行了。谢谢大家的接龙，谢谢。哎呦好破费啊，不好意思了，还送这么多干嘛呀？这是想让无路可走的节奏。我刚才那十五个谁送的，我就想知道那十五个没占着便宜没做上任务还被大家给拍死了。谁呀谁呀？任务没做上完事儿啊，无聊厉害了我的哥。你要被大家谴责死的。那一只也就人也就做五个，你这最狠上来就十五个。好，我现在开一个礼物收集啊，最后一个了，我不开也没办法了。我别说我没提醒你们啊，五四三二一，谢谢一只，谢谢我一只哥哥，一只哥你太好了，谷子你在啊？一致啊，怎么累你啊？一致抢到了吗？我黑的没抢到呢。笑死我了，一天看过我直播精神紧张的很哦。谢谢。没抢到啊，笨死了都。如果有一天我们不再相见，我们唱个来风女主播。咚咚咚咚。咚咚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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
起行动拿下沙哑，我用微笑迎接你们的到来，再用歌声掀起快乐波浪。啦啦啦啦，穿上整齐的马甲，为心爱的人出一份力量，听着悠扬的歌声回荡在耳边，就像春天里绽放的乐章。我是来风的海小虾，大家都很爱我，快乐的海小虾，我们都很快乐。来份咬紧巧克力，全部洒落在一起。我是来风的海小虾，天下都很爱我，快乐的海小虾，我们都很快乐。玫瑰鲜花公平一爆表，自信就是女皇，女皇。房间里所有的激情，对着黑粉的卖萌和他们的无力，所有烦恼消失的无踪影。亲亲亲爱的是否留名，好让天下大家记住你。面对你们的支持和你们的鼓励，才是下下唱歌更有乐趣。我是来风的女主播，天下都很爱我，快乐的海下下，我们都很快。钻戒香水你最珍贵，月光伴随音乐飞。我是来风的海小虾，天下都很爱我，快乐的海小虾，我们都很快乐。玫瑰鲜花公平一爆表，自信就是女皇，女皇。你好诗啊，钻戒都很爱我，快乐的女主播，咱们都很快乐。香水你最珍贵，月光伴随音乐飞。我是来风的海下下，大家都很爱我，快乐的海下下，我们都很快乐。玫瑰鲜花公平一爆表，自信就是女皇，女皇。谢谢谢谢老师 Thank you。看看啊，我看往事私密我了，我但是不能告诉你他私密的是什么。青春，往事你悄悄告我，往事说我说我长得真的挺漂亮的，就应该这么自信。往事说你敢曝光我，看我不削你。哦不，我不曝光，这话没毛病。往事你说的没有什么毛病啊，你夸我是对的呀。大家想看截图吗？截图不能看，这个截图不能看，我就跟你们形容一下，他就是夸我的。哎呀，你们肯定是不相信我是吧？没有啥不相信的，真的不骗你，真实话。你想啊，家里人不喜欢我，他们为什么每天都要守护着我呢？你说对不对？这个就别公开了，不太好。我下坠美，你下这打错了，妹的，又天天打错。绝对是骂夏夏的，你们怎么看呢？我还能让他们骂？谁是户主不知道了？谁是大小王不分了？这屋谁是房主不知道啊？还他们还骂我？你看他们敢说我一个二试试，
我要真急眼了的话，他们敢说？你让他们说，我现在就急眼了，你们说，谁敢说啊？哎呦，他们敢吗？大小王不分了。这不挺好吗？大家人一起，是不是？这种感觉多好呢！听话，家里人教导有方。要刷就一起刷，我就喜欢咱家人这点，到什么时候心都齐。谢谢谢，抱拳了抱拳了，谢谢大家，谢谢大家，谢谢，谢谢谢。你们是大王。哎呀，唱个失恋阵线联盟吧，有点伤心呢。噔噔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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听说你也曾经爱上过他，曾经也同样无法自拔。你说你学不会假装潇洒，却叫我别太早放弃他。把过去全说成一段神话，然后像孩子一样的笑。我们这么在乎他，全被劝他这么傻，越疼他越伤心，永远得不到回答。到底他怎么想，还要继续猜测吗？还是说好全忘啊？找一个承认失恋的方法，让心情好好的放个假。当你我不小心又想起他，就在记忆里画一个叉。下电话号码，总不肯让我送他回家。听说你也曾经爱上过他，曾经也同样无法自拔。你说你学不会假装潇洒，却叫我别太早放弃他。把过去学成说一段神话，然后笑彼此一样的傻。我们怎么在乎他，全被他全部抹杀，越疼他越伤心，永远得不到回答。到底他怎么想，应该继续猜测吗？还是说好全忘啊？某一个承认失恋的方法，让心情好好的放个假。当你我不小心又想起他，就在记忆里画一个叉，就在记忆里画一个叉，就在记忆里画一个叉。没吃饭呢，我这两天我这两天吃饭不应时啊。这两天我爸我妈没怎么好好管我。啊，我唱歌好消耗体力啊！我每回唱歌完事儿，我都感觉自己瘦一圈。每次下播的时候，都感觉自己瘦一圈。虽然说是幻觉吧啊，但是都感觉每次下播的时候，啊，就这样的，这样待着。每次关完电脑，突然会安静，你们懂那种感觉不？咱们现在这么嗨，完我一关电脑以后，马上就是突然间变得特别的安静，格外的安静，你自己都会发呆，都是这样的。心事重重的，特别的忧郁。你们没有这种感觉吗？咱们嗨完了，你们马上频道变安静了，你们会不会突然间感觉啊完事了，去哪儿呢？就是有没有一种突然清醒的感觉？应该都有，就突然间安静了频道，感觉突然间一下就
一切都静下来了。这有点好舒服跑烧的。我不直播的时候你好像现在都不怎么跑烧呢，为什么非得用语言来伤害我呢？你又没做伤害我的事儿，你不得用语言伤害我干啥呢？你爱常看了。你又没事跑烧，你就算跑了你又没烧，你又没花钱，你非得天天就拿跑烧去我。路上，咱家人好多都拿跑烧气我，其实他们还真没什么跑烧。等我再想个新方式。哎，我发现咱家网事变了，发现没？你们发现没？无聊可能没赶上那时候往事天天发神经的时候，你后来的无聊，你没不知道，你来之前的往事天天发神经，马甲一天要改十次左右。哎，现在咱家这往事现在马甲不变了，听看见没？他怎么发？就一整就那啥，改马甲。改马甲玩儿，但是不离开咱家马甲，就是改小手揣兜250，小手揣兜2月6，小手揣兜变六娃，就不跟我讲话。哎，现在好了，我好欣慰啊，我真的感觉好开心呢，现在。夏夏我最爱你了，谢谢啤酒。刚才那个人家点的万物生是吗？万物生记着，下手保证给你唱，行不？你先记着，我先唱首《全是爱》，全是爱。等一下啊，来，男人女人合唱，哈哈哈哈，来吧，合唱一首吧。这个我跟谁合唱呢？你们选一个，我跟谁合唱呢？不好是吗？好，我先唱。如果你不爱我，就把我的心还我。你用爱换走青春，我还留下了什么？如果你还爱我，就什么话都别说，就跟我一路狂奔，就不要想太多。痴情不是罪过，忘情不是洒脱，为你想的撕心裂肺有什么事上？你说到底为什么都是我的错，都把夏夏想得太美，现实太诱惑，到底为什么让你更难过，这样爱你除了安慰还能怎么做？小贝，王氏你唱的真的挺好的。换走青春，我还留下了什么？如果你还爱我，就什么话都别说，就跟我一起合唱，就不要想太多。是男是女咋的，不都是在唱歌？为你想的撕心裂肺，有情往事书，你说到底为什么都是和他寂寞让你变得那么脆弱，我们不用
要再继续这样沉默，这段感情应该要保持联络。我不想问问你是什么星座，这个时代为什么总改马甲，寂寞寂寞你变得冷漠，这样下去东北 rap。 没错，是我那么多的冷漠让你感觉到湖北的失落。不过一个往事的心不仅仅渴望得到一个承诺，我害怕被欺骗，也害怕被寂寞，更害怕我的心会渐渐的凋落。夏夏呀，不是随便许诺，好了不想再说了。有什么样的情，有什么样的爱，用什么样的爱还什么样的债。我知道你的心里又想不开，可是我的心里闷的全是爱。你回头看看我，不要再沉默，你说你一定要这个什么结果。我知道你在躲，你为什么不说，你情愿让这样的思念被我迷。你说到底为什么都是我的错，都把爱情想的太美，现实太诱惑。到底为什么能你都难过，这样爱你除了安慰还能怎么做。哎呀，这个好绿，我派巧克力掐嗓子眼里了。好听吗？好听，好听，大家点击一下头上方的关注吧，谢谢啦。这个好听，哦，真的吗？一只，哎呦呦。一首歌一直夸了我好几遍，这看来是真的好听啊。想想往事，怎么的马甲改了又？我看看，小手揣到往事没改呀？断情笔来一个嘛，喊麦就咱就不来了。咱好好的，今天收女神收的有点多，咱们就不喊麦了，行不？等我有一天真的混不下去的时候，我再用喊麦来支撑。现在咱们就是很多才艺，咱们不需要展示。等混不下去的时候，咱们再把什么跳舞啊、吹唢呐呀、吉他呀、喊麦呀、麦 C 啊、主持 NJ 啊、脱口秀啊，咱那些技能咱们再拿出来。现在只唱歌就够了，行不？相识的在下有点不会唱啊。欢迎喵喵，完事你刚才都改过了，你又改回来了，小手真快。那怎么结果？你说到底？你还混不下去啊？那我怎么活？那跟你讲，没有一个人会长生不衰的，这是自然规律。你说呢？这脑袋空空的，我脑袋都空了，脑袋里一点思想都没有。停，你买西瓜的时候，你不也得这么敲吗？越实诚的西瓜，它越那什么，越砰砰砰那种就脆扬的。我脑袋里现在啥都没有，一片空白现在。现在唱过是不是？以前唱过，我就知道上次在以前唱过，我现在都忘了咋唱了。那年轻的时候经常唱的歌没有，等我今天下播给你好好再温习一遍，行不？先唱个万物生，还唱万物生吗？要不然不唱万物生，我估计那人不在，人家有游客点的歌，估计不在。小时候唱忽然好想念，不会唱，可以唱个味道吗？那是可以的。姑娘爱情郎，美丽的夏夏大主播，哎呀，这该唱谁的好呀？这么多人，我该选哪一个好啊？你们帮我选一个吧。别无所求，连唱是喵哥。随便唱吧，随便唱吧，美丽的大主播好违心呢。那来个万物生吧，一个一个唱吧，反正还有20分钟就下播了，行吧，唱一个万物生。开始了啊。Thank you.
睡觉的时候，夏夏熬夜给你们挖坑呢。我说过我很用心，你们不信。夜里呀，什么夜里呀？我靠！挖了，但官方不认，开不了守护。过几天就能开了，过几天年手有32个。我夏好可怜，夏夏你的眉毛好可爱。还有一首叫什么？你再唱个新疆羊肉串行吗？新疆哪个羊肉串啊？羊肉串，羊肉串，一块钱要五毛钱不卖。你有辣椒，你有辣椒面吗？来几串，几串？辣椒面。我们的牛肉一咬都叽叽冒油的，哦，真的是真肉哦，不是人造肉哦，很香很香的羊肉串。大家可以放心购买。谁说来的5串？小气死了，还来5串？我每次都来20-30串呢，5串哪够吃啊？你还得给别人留烤的时间呢，那5串吃完了，你不还得等吗？太抠了！你出去，别说饿了，就这么一说，你都饿了。妈呀！等着啊！
哇塞，哇塞，就这么一说你都饿了，我这么弄我都饿了。全变成天猫了，我去，我平时总是看图片，我总是看图片，看完图片自己这茶，我去，然后自己拿盛一碗大米饭看着图片吃。谢谢四九零的万五，谢谢，谢谢万五，夹一下图片里的碗，吃碗大米饭，没事找图片吃。谢谢四九零，我要唱一首《姑娘》，我好饿呀，我靠，唱一首《姑娘爱情郎》，开始啊、哦！大家千万不要太爱我，请压制住自己的情感。心上挂念的那个人是我的情郎，夜夜想来夜夜盼望，想念故乡的水和年迈的爹娘，离家的人谁愿意流浪。心上挂念的那个人是我的情郎，肩膀是北方的男儿，心甘情愿让眼泪汪汪。情郎就像升起的太阳，哦，照亮风雨远方的边疆。我是你最心爱的姑娘，哦，翩翩起舞乘风起飞翔。星星送一下，清仓了，星星。心上挂念的那个人是我的天下，他们点燃爱的希望。谢谢。依偎的肩膀是北方的男儿，心甘情愿两眼泪汪汪。情郎就像升起的太阳。
小姑娘爱情郎，感谢。现在唱首欢乐的跳吧，可以吗？哎呀，冒汗了，我你们。能听见吗？能听见声音吗？就是那个背上有水的声音。谢谢490，谢谢，感谢490的烛光晚餐。我每次直播都是，哎呦我的后背全是汗啊，太爽了，想不洗澡都不行了，洪荒之力。因为我妈那时候还说我的，她说我妈那时候还说我的，我妈说，哎，我看人家那些那个主播，那些小姑娘，人都稳稳当当搁那块坐着，可文静了。她说你唱完歌，这怎么像打了一场仗下来似的？一关直播，那身上怎么全是汗呢？她说你这也太卖力气了。她说你天天这样，吃的小毛吃的小，关键我能吃啊。关键是你姑娘长得没有别人那么漂亮，天生条件没有人家好，我后期再不努点力出点汗的话还混个屁呀、啊、人家坐那儿就是一道风景，我坐那儿呢是一道，不对，我不应该这么说自己，我以后应该自信一点，我怎么不好看了？我觉得我挺好看的啊，你们不觉得我今天我你们不觉得我挺好看的吗？我怎么不行了呢？难怪你粉丝突破24万，因为每天唱歌都出汗，是不？用生命在直播，是不？啥？现在唱首《回来再跳》吧，可以吗？可以，我给他唱半首吧，然后咱们再下，好不？正好那个唱完那首，正好十点了，然后咱们就下《欢乐的跳》吧。有个游客一直在点这首歌，不唱不太好呀，唱一下《欢乐的跳》吧，唱半首行不？然后等会儿我下去，我就吃点夜宵了，吃饭了。第一次关注你，真的很不容易，谢谢谢谢这个泽宇宝贝，谢谢寒冷家的小飞，谢谢。然后还有490，谢谢，还有轮回，谢谢，谢谢大家。喜欢天下，赶紧点关注，不点关注来不及了。Jingle bells rock, oh, inari, hechimuki chinta kalamazum. Jingle bells rock, oh, inari, hechimuki chinta kalamazum. Kini mali kenda bossa koyo biri oinasum.给你忙里听的不撒苦有比哦一那松哦一那个大傻哦一那松不要那个大傻哦一那松哦一那个大傻哦一那松不要那个大傻哦一那松假设个阿斯个林斯里呀你个大傻哦一那松假设个阿斯个林斯里呀你个大傻哦一那松谢谢小贝，谢谢谢谢大家的路转粉，这个是什么语？这个是维吾尔族的，维吾尔族的语言。Kinda toslat uinari, hechimuki chetta kalamazum. Kinda toslat uinari, hechimuki chetta kalamazum. Gani mali kinda bossa koyubi uinasum. Gani mali kinda bossa.所以一句没听懂，那很好听。哎呀 ，iPhone 哥，这位叫欢乐的跳吧。欢乐的跳吧，
录下来烤羊肉串也有。可以了不？那宝贝，你满意满意没有？谢谢飞个眼儿。没字幕，这个它字幕不了啊。今天直播可以到这儿结束了不？谢谢宝贝们的关注，谢谢大家关注夏夏。然后明天是周日，我看啊，明天周日，一道闪电飘过，劈着你们。一天总打仗，总打仗。明天是周日，咱们白天，咱们白天有可能会直播，但是也不一定。如果直播的话，在11点左右，好不好？如果没有直播的话，就没有直播了。但是晚上肯定会的。现在不是说开会的吗？开玩笑的，我哪能给大家开会啊？大家表现的都挺好的。如果真说表现不太好，那肯定是我表现不太好，因为你们每天基本上都一个样。只有我发挥的好与不好，你们错的不是你们，错的是我。不开会了，不开会了。就天天嗨，偶尔的有那么一两场，或者是什么时候夏夏的状态不是说特别的 happy， 希望大家能够原谅夏夏，因为我真的就是每一场都是噼里啪啦的，真的是体力活，自己也控制不了的那种嗨。然后有的时候可能一下状态进入不进去，然后就文静一点，大家一定要原谅我。但我这个时候基本上好像是很少。啊，先喝马哥。啊，对，那今天直播就到这结束了。谢谢大家的支持，谢谢了，谢谢，还有我们家人，还有公屏的每一个小伙伴，大家跟夏文字的互动，还有送我的星星跟小礼物，谢谢大家了，感谢。明天不见不散呗，谢谢大家，晚安，把星星都清空了啊，把星星清完了，咱们一起下线睡觉了。